嗨，大家好，我是坦平叔。今天是2025年5月12号。这一期咱们继续聊聊恒大清盘，聊聊中国的房地产。今天关于房地产的新闻有这么几个比较重要的。21世纪经济报道说中国最大房地产重整案获批，金科重整进入执行环节。我们看看他是怎么报道的这个是21世纪经济报道记者张敏说，5月11日晚间，新 ST 金科就是00000656，就是金科股份发布公告称，重庆金科地产房地产开发有限公司重整计划草案获得普通债权组投票通过。至此，金科及重庆金科的重整计划草案获得多数债权人投票赞成。5月10号至5月11日，重庆市第5中级人民法院就是5中院裁定批准金科及重庆金科的重整计划。这意味着金科及其子公司重庆金科破产重整取得重要进展，下一步将进入执行环节。金科方面提供的信息显示，金科及重庆金科重整涉及债务规模高达1470亿元，债权人数量超过8400家，这也是房地产行业迄今为止最大重整案。金科股份总部位于重庆，曾是我国西南地区最大的房地产企业。2021年，金科股份实现销售额1840亿，连续3年位居销售榜前20，也就是这个前50房地产企业就有它。如果以销售面积算的话，金科已排进前10。2022年末，随着一支存续规模3.25亿美元、票息6.85%的美元债违约，金科正式宣告爆雷。恒大是2021年9月份爆雷的，金科就是几个月之后也就爆雷了。2023年6月，金科股份与长城资管的全资子公司长城国富置业签订战略投资框架协议。根据协议，如金科股份进入预重整或重整程序，在公开招募战略投资人阶段，长城国富及或指定关联主体有意向作为战略投资人报名参与竞争遴选，也就是由这个长城国富或者是他指定的这个关联的主体来参与重整这个金科股份。随后公司便确定将重整作为解决债务问题的方案。2024年，金科将重整和引战略为公司的核心任务。4月22日，重庆市第5中级人民法院裁定受理重整申请，金科股份也成为近年来 A 股首家正式进入破产重整程序的大型全国化上市房企。当月，重庆市召开金科股份司法重整专项推进会，重庆市委、市政府要求工作专班进一步加大对金科的帮扶工作力度，全力支持金科重整成功。此后，金科召开第一次债权人会议，债权人也对重整的方向达成共识。2024年11月，上海品器联合体，也就是上海品器管理咨询有限公司、北京天骄绿苑房地产开发有限公司获选金科股份重整投资人。根据其提交的重整方案，重整投资人将通过现金增资、债务重组等方式提供流动性支持，助力金科股份及重庆金科恢复经营能力。2025年3月31日，金科发布公告称金科股份重整计划草案获得第2次债权人会议表决通过，其中有财产担保组的同意票占该组债权总额比重 98%， 税款债权组及职工债权组同意率为 100%， 但普通债权组的同意票数占比 67%， 略低于法定的2/3要求。根据中华人民共和国企业破产法规定，重庆金科与普通债权组协商，并将再次投票截止日期确定为5月10日。5月10日18时，经过普通债权组的再次投票，重庆金科重整计划获得了第2次债权人会议普通债权组获得表决通过。根据重整方案，金科将引进上海品器联合体、中国长城资产、四川发展证券基金作为产业投资人参与重整，产业投资人将成为金科新的控股股东。金科也将强化内部控制和风险管理体系建设，提高经营管理效率，并可能引入市场化激励约束机制。方案还称金科将对现有业务板块进行整合与优化，剥离非核心或低效资产，轻装上阵。重整后的金科股份将
将设置投资管理、开发服务、运营管理、特殊资产4大业务板块，并转型为聚焦强盈利能力和高投资回报不动产综合运营商。作为首家进行司法重整的全国性上市房企，金科通过司法重整加战投赋能加业务转型模式，验证了房企化解债务风险的可行性路径。其经验表明，通过法治化、市场化手段重构经营模式，房企完全有望实现破茧重生，这对稳定行业预期、加速市场出清具有重要示范价值。为什么咱们要聊这个金科股份的重整呢？这个是非常有意义啊！也就是自从恒大2021年9月暴雷以来这个房企暴雷的是数不胜数，对吧？有全国性的，还有区域性的，大房企、小房企都在 ICU 病房躺着的。那么金科股份作为第一个全国性的房企，它率先完成了这个司法重整。那某种意义上这就是个标杆，实际上就是示范，这就为那个其他的房企下一步怎么办指明了一条道路，这叫法治化、市场化、破产重整。这个所谓的破产重整就是对股东的权益还有债权人的权益进行调整，让这个企业获得新生，而不是注销掉。我们说俗一点就是这个企业换了主人，大股东换了，然后呢，这个企业你光换大股东不行因为如果这个企业像恒大，它负债2万多亿，你换谁来都不行，谁有那么多钱呢？所以对债权人要进行调整。这个债权人根据破产法它这个实际上这个破产重整虽然说是法院这个司法重整的，但实际上也是要债权人同意的。这个我在以前专门讲过这个破产重整。破产你一个企业尤其是上市公司，那个破产可不简单了。上市公司申请破产，它要走2条线，一条它要走这个当地的司法部门，一般到中院。中院可是没有权利说批准不批准因为破产申请它跟那个咱们其他的案子不一样，其他的案子是受理制，就立案了，你一去你说我要告谁，人家就立案了，给你个案号。这个破产它是叫受理制，就是你交过去之后，人家让你走人，对吧？你这个案子接不接，你还等通知，人家有可能不接你这个案子，他不受理。重庆这个中院叫5中院呢，他要呈报到重庆高院，重庆高院也做不了主他要报到最高人民法院。然后这个作为上市公司他还要向地方政府他所在地，比如重庆市哪个区先向区政府汇报，说我这儿要搞破产了，那区政府还得给态度，区政府要往重庆市政府报，重庆市政府也要往国务院报，还有还没结束。然后作为上市公司，他要向重庆这个证监局报，重庆证监局向证监会报，然后证监会跟最高人民法院呢，它有一个叫联坐机制就他们定期会在一起开会，就专门是研究上市公司破产重整的。你看这3条线汇到一起，最后说这家公司可以破产重整，然后再分头往下批复，对吧？最高人民法院批复重庆市高院，重庆市高院批复重庆5中院说可以受理，那边地方政府也接到通知，对吧？做好这个维稳工作，做好这个职工安置工作。那个证监会呢，他也会往下到证监局，然后这个时候5中院呢，他就会给一个受理通知书给这个上市公司，上市公司一拿到这受理通知书，马上公告，一公告的马上停牌，破产重整。因为这个它跟那个普通的企业破产可完全不一样这个流程特别长。当然了，你无论是给政府打报告，给中院递交破产这个申请，给证监局提交这个破产申请，你都有重整方案。这个重整方案实际上就是谁掏钱，你有没有找到掏钱的人有必要的时候，这个掏钱的人还得承诺，他得出具一个文件，说我们愿意参与这个重整，我想掏多少钱，掏100亿，掏50亿，我拿什么资产进来。然后第二个就是维稳，就是你这么大企业破产，你职工安置怎么解决？如果破产不成的话，就是重整不成功的话，那就是破产清算了，这个是不可逆的如果破产重整不成功，那你这企业就破产清算，破产清算你这企业没钱，职工欠薪，对吧？职工安置怎么办？这不就涉及群体事件了吗？所以说你有什么方案？还有债权人呢？债权人要闹事怎么办呢？对吧？那么多个人欠你钱呢你欠那个什么供应商呢、承建商呢，对吧？8000多个债权人呢，那万一他们闹事怎么办？所以说他得有维稳方案，就是你得怎么安抚他们，你给他们多少钱，这个整个的重整方案是要有的怎么调整是一个叫预重整方案，你要随时报上去，人家到了最上面去研究你这个预重整方案靠不靠谱如果靠谱，他就受理。然后进入破产重整程序之后他就把债权人分组，一个是对吧，叫有担保的债权人，叫优先债权人应该这么说或者我这此日用的不一定对。然后就是职工债权，职工债权也是优先债权然后是什么呢？然后是普通债权。什么叫优先债权呢？就是说比如说金科股份跟哪个银行贷款贷了5个亿，然后把那个地
押给那个银行了，这个叫优先债权。这人家有地在手上，破产的时候，法院是会把这地一把都要过来的，法院来处理，处理完了之后，他这个钱怎么分呢？那都是破产财产啊，把那个公司抖落有多少钱，然后他就根据这个不同的组别要分别投票，你不能把混到一起投票啊。职工债权一般的都能通过，因为职工债权就是你就是欠人多少钱给人多少钱，破产重整嘛。职工是要维稳的，所以说这公司欠你多少钱都给你，然后这个什么如果不要你了裁你给你补偿，所以一般的职工债权啊100%通过。然后这个优先债权呢也基本上都是能通过。优先债权就是把这个地处理完了之后钱给你，对吧？顶多那个法院呢扣一点。最难的就是普通债权，普通债权占大头。普通债权呢就是你法院的破产财产，他给职工付完，再给什么国家的税啊税收啊，一般的企业到这程度肯定是欠税啊，把税给了，然后把优先债权现在什么有担保的给了，已经没有钱了啊，这把这钱付完都已经够呛了，那后面普通债权没钱，那怎么办呢？然后有人就说了，那你不是引入了战略投资者吗？他们掏钱，你说哪个战略投资者傻进来拿钱给你还债是吗？人家战略投资者进来是你这个企业搞干净之后，我帮他发展，还债我掏一点，就谁把钱带进来都希望在这个公司内部赚，而不是把它拿来支付完了，我比如说我拿5个亿进来，然后就付掉了，那我进来干啥呢？那我还得找钱进来运营呢。所以说啊，这个战略投资者他一般的他很少掏钱，就是给人付这个债务，当然也可能付一点啊，一毛不拔那是不行的。所以说这个普通债权人组啊是最难搞定的，因为他的清偿率非常低。但是他一般的给他几个选择啊，有转股的，就是你啊，对吧？给你转多少股，多少给你付现金，有的是给你搞个什么信托，把那一堆资产以后产生收益给你慢慢还，就是他有各种方式，但是都不靠谱。所以说普通债权人这一组是很难通过的，他要求超过2/3，投票的时候啊，就是债权的金额要超过2/3才能通过。如果这个普通债权组始终通不过，那这个很有可能法院就裁定这破产重整失败，那就进入破产清算，这个金科股份就没有了，就要清算掉，最后算一算多少钱，大家一分就完了，那清偿率更低。所以这个时候啊，第一次普通债权组啊他没有通过，那战略投资者恐怕就要做工作了，说再给你多给点条件，再稍微好点，对吧？方案改一改。那普通债权人一看死马当活马医吧，你真要破产清算那啥也没有了，你这样一弄好歹能回来个3瓜2枣的，也只能认啊。你只要投票一通过，大家不都认可了吗？投票通过的啊是你们都认可的，法院只是裁决，在你投票基础上裁定破产重整进入实施环节啊，就是实际上这个海航就是这么搞的。我为什么要说金科股份呢？实际上这就给我们啊所有的这个房企指明了一条道路，接下来恐怕越来越多的这个房企啊要进入破产重整程序，你们不能再拖了，再拖啊也没有办法，就是都是连环欠的，你欠我的，我欠他的，最后这个整个的这个社会啊，因为债务这三角债没法运转了，所以这个叫法治化、市场化。什么叫市场化呢？市场化就是你看有战略投资者拿着钱进来，然后债权人之间博弈，这叫市场化，没人逼你啊，对吧？你同意你们谈，同意了法院就裁定，不同意法院就裁定破产失败，进入清算，这叫市场化。那为什么金科股份能够重整成功呢？我认为啊，跟那个重庆市政府有关系。你毕竟如果这个企业破产清算的话，恐怕导致很多其他问题解决不了，对吧？比如说他现在还有的项目恐怕是在烂尾，对吧？还有很多项目，他估计他主要的项目恐怕都在重庆当地啊，其他地方也有。如果说这家企业破产清算了，那这个千头万绪啊，那么多项目影响了那么多这个买房的人，还有恐怕也涉及很多职工啊，都是当地的，所以政府肯定愿意啊找个人来接盘，对吧？让他别倒，能往下运转。我政府的态度一般是这样的，说通俗一点就是找一个战略投资者进来给他擦屁股。但是这战略投资者他肯定觉得自己有机可乘呢，他觉得自己有便宜可占，有利可图，所以他就进来了。但是我要再说一句啊，也就是破产重整成功不代表这个企业以后就能发展的好，只要他还是做房地产，他无非现在就是把债务，对吧，给你免掉了很多啊，轻装上阵。那你说你轻装上阵，你只要是干房地产，那就结局是大家都能知道的，反正你卖了，你开发了房子卖不了，你不开发，那你房地产企业干什么呢？所以说金科股份啊重整成功，只是说啊他把以前的那些债务给他压缩了啊，权益调整了，让他还能运转，不代表他就能一飞冲天啊，以后光明似锦，那是不可能的。也就是让金科股份能够运转，至于运转效果怎么样，那还得时间来检验啊。这个就是恒大爆雷以后啊，房企吧纷纷的爆雷，然后进入 ICU 病房，现在终于有一个获救的，谁买单了
了呢？也不是咱们老说得有人买单呢，一个是大股东买单了啊，这个原来的大股东恐怕就是净身出局了，他该背的债他还要背，对吧？他担保的他还得还，然后这个债权人买单，债权人你比如说供应商，你本来恐怕金科欠你2000万，现在你能拿个100万回去就不错了，剩下的变成股票，或者一部分变成股票，或者转股的价格特别高，你转了明显吃亏，那金科股份的股价就值2块钱，但是给你转股按8块转，都有可能啊。我们实际上这个大家如果愿意研究的话，去看一下那个金科股份的公告，它那个重整方案都有很详细。所以买单呢，一个是大股东，窟窿是你大股东整下的，你买单应该，然后这个债权人你自认倒霉吧，要买单啊。这是关于金科股份这个破产重整，这个就为其他的房地产企业后续的解决提供了一个榜样和这个可行道路。我们再看个新闻这个是第一财经报道说，这个中海接盘合肥恒大中心。你刚说了恒大这个恒大在合肥它有一个地标性建筑叫500米超高地标，随着恒大暴雷那这个肯定也是难以为继它不可能再建了，也成了烂尾。说各地政府仍在采取多重手段解决恒大遗留下的风险问题。新近显出曙光的是安徽合肥的地标项目合肥恒大中心。5月9日，中海地产以3.64亿元的底价竞得合肥市瑶海区纯住宅地块，成交楼面价格是6037元每平米。该地块位于合肥主城核心，紧邻地铁，商业配套成熟，是合肥市中心的稀缺宅地。这样一宗地块原因是香饽饽，也就是你这么好的地块，也就给人感觉这么便宜卖给中海了。它就是合肥市中心楼面价只有6000一平米，确实便宜你说那个成都、杭州那市中心都是7、8万一平吧？我就好像看那个前一阵子，这个成都是4万吧、3万嘛，杭州是7、8万嘛，或者到你合肥这儿市中心变成6000，这显然价格低了。那为什么价格这么低呢？位置这么好这背后的原因在于该地块特殊的出让条件，同步承担合肥恒大中心第一、第二塔楼续建任务。也就是说，它这是一个打包的你要把这个地买了那旁边那个第一、第二的恒大中心你得给它建完，或者咱们换一种角度考虑吧，也就是中海负责把这个恒大中心第一、第二这个塔楼给建好。那它有什么好处呢？好处就是搭一块地给他，那块地以最低的价格卖给他，让他在这个地上赚一笔，对吧？在这个第一、第二这个塔楼这儿出点钱把它修好。大家还记得吧？全国各地的这个超高建筑好像前一阵子全部烂尾，也不是全部烂尾，就停了，没钱建。天津的叫什么金融中心吧，还是什么中心停了18年。还有武汉，对吧？为什么最近都纷纷的盘活了呢？我在以前节目说过这就跟那个地方债有关系，化债，然后对吧？这个央行金融机构给这个地方政府更多的支持，所以他们一有钱，第一件事就是干这个面子工程。因为这些建筑那都是地标都是当地城市的一个名片，是个面子，烂在那儿不好看，所以想方设法的，对吧？要把它盘活，要给它盖好。至于盖好之后说它赔钱，那不管。所以一个停了18年的楼，现在接着盖，对吧？这个恒大这个合肥恒大中心好像也停了5年了，都不止吧？也要接着盖，全国各地都这样确实你说对这种烂尾楼，地方政府确实头疼。你说把它炸掉吧，那这几十亿又扔下去了。你说不把它炸掉吧，它烂在那儿难看，还得弄钱去修。但是在目前这个环境下，你把它修好之后，它有效益吗？对吧？大家想象一下，它有效益吗？天津修一个几百米高楼，这种地标建筑它一般的业态就是这个一部分是酒店，豪华酒店5星级的，然后一部分是写字楼，它一般都这么设置从这个1层到比如到50层都是写字楼，50层到90层是酒店。无论你是写字楼还是酒店，它下面说不定还有商场群楼群楼恐怕还有大面积的商场。无论你是商场、酒店还是写字楼，现在是不是都是很低迷？商场你招租困难，你说那么多万达广场都不赚钱，万达也有5星级酒店对吧？你就能看到写字楼呢，现在北京、上海、深圳这写字楼空置率是在逐步走高，租金是在下降的。5星级酒店，对吧？现在拍卖都没人要，所以你说把这些超高建筑你修完之后，面子是好看了，但是里子呢，恐怕每年还得往里搭钱运营。这个无底洞一个超高建筑，你说每年维护费用多少你电梯，对吧？检修各种设备，总之接着费钱。我们再看条新闻这个新闻咱们上一次说了，但是我看这2天在网上挺火，说的就是为吸引人才
才，上海杨浦区推出多项人才举措，以真金白银支持优质内容创作蓬勃发展。优秀博主购房最高获200万补贴，就是上海这个杨浦区啊，人才新政最高200万购房补贴，补贴那个优秀 UP 主。大家看视频啊。为了吸引人才，杨浦区又推出了新的政策，以真金白银支持优质内容创作蓬勃发展。优秀博主购房最高可以获得200万元的补贴。此次杨浦区推出了多项人才举措，其中创作者优享计划包括推出孵化平台共建、创作激励支持、人才薪酬奖励等10条举措。安居方面，对创作者在本区内购买首套房给予一次性50万元到200万元住房补贴；入住高品质人才社区优先供给房源，给予每月最高8000元租房补贴。薪酬奖励方面，未纳入个人所得税税负差额补贴及本市重点产业领域专项奖励政策的创作者，年度薪酬达到100万元以上，给予其薪酬收入5%到8%的奖励。落户居留便利方面，国内创作者优先给予落户资格，其配偶、未成年子女按规定随迁随调。外籍创作者在通关通行、在华工作、证照办理等方面给予便利。此外，杨浦区将向海内外优秀应届毕业生提供来杨浦面试、学术交流等活动期间的短期免费住宿保障。符合条件的应届毕业生每次最多可享受3天2晚的免费住宿，租金全免。根据这个红星资本局啊5月11日的消息，他说啊，这个优秀 UP 主购房最高200万补贴，消息引发热议。他说在 B 站，就是哔哩哔哩啊，有近100万粉丝的 UP 主发布视频感叹买房买早了。5月11日，多位知名 B 站 UP 主对红星资本局表示已经关注到了这项新政策，但也提到拿到最高补贴的难度应该不小。他说政策细则里提到战略创作人才账号关注量，也就是这个粉丝啊，在互联网平台前1%水平，不是所有人啊 UP 主，你说我4个粉丝，哎，给你补贴，不是这样的啊，也就是你的粉丝量，你占到那个平台的1%的水平，排名排在1%里面。那么换算一下啊，说放在 B 站呢，也就是你需要有100万粉丝级的，你得有100万粉丝。那么在抖音，那你恐怕粉丝级的更多，抖音的1%的水平就是恐怕几百万的粉丝。还有一位 UP 主则表示准备下周就去申请上述补贴。这么一说啊，这甚是遗憾啊，因为这个 B 站把我耽误了，他把我的粉丝啊就限制在6万以内。这个 B 站啊欠我一个200万的购房补贴。不过这个上海的房子啊，杨浦区估计是应该挺贵吧？真要补贴200万，那还挺麻烦的，也就是会让你焦虑，买还是不买呢？买吧，你说咱们缺的是那200万吗？他那房子动不动3000万、4000万的，你说不买吧，他好像有200万的奖励在那，你好像不拿，你吃亏了。上海的这个房价很邪性啊。这个澎湃新闻报道啊，上海徐汇滨江帝王项目日光销售额近70亿元，均价19.5万元每平米，就这个就一天就被抢完了。那你说合着你给我补贴200万，这就好比给你补贴500块，让你买劳斯莱斯一个道理啊。这个上海豪宅日光盘在线，5月11日，位于上海徐汇滨江的单价帝王绿城朝明东方项目线下开盘，均价19.5万每平米的120套房源实现日光，单日销售金额69.88亿元。公开信息显示啊，绿城朝明东方位于上海市徐汇滨江核心区，定位为绿城中国30周年1号作品。此次推出全部120套房源，项目户型面积约270平方米到558平方米，项目均价19.5万每平米，复式最高单价26万元每平米。总价段啊，也就是这120套房子价格从4123万到1.54亿，你说你给我补贴200万，这不难为人吗？这起步就是小半个目标啊！即便这么高啊，120套房源仍获得191组有效意向认购，认购率达到了160%。项目 C 未触发积分，但触发5年限售，也就是你买了这房子5年之内不能卖的啊。5月12日，由中信、新湖、融创联袂打造的上海1号院4天半内收获171组意向客户，3批次认筹突破267%，成为2025年
上海黄浦区首个触发积分制项目，上海1号院啊，那就更火啊，认购的都260%。所以我们只能说啊，这个有钱人是越来越有钱，对吧？起步价半个小目标的，直接就日光，没钱的都是韭菜啊，韭菜没钱，想买套房，左思量右思量，哎，实际上这个就说明了我们现在这个社会啊，它一个变化的一个趋势，财富啊在向少数人集中，有钱的越来越有钱啊，穷人越来越穷，有钱人赚钱越来越容易，对吧？没钱的人赚钱越来越难，那只能说明这个，你还能说明什么问题呢？对吧？5000万一套的房子，最低5000万日光，你说你在上海买个500万的房子，还在那儿咬牙切齿，东挪西凑的，掏空6个钱包，对，掏空一家人7大姑8大姨的钱包，对吧？人家买个5000万的房子都不带眨眼的，贫富差距啊越来越大。好，这期节目我们就聊到这里，感谢大家收看。如果喜欢我的节目，欢迎订阅转发，也可以在下方留言评论，谢谢大家。